Never see you cry, baby. Tell me she shot that movie last night. 带大家看一下这样的感觉，然后就是下面也是空的。所以其实这一关还没解完。哎呦，好可爱！嗨，大家早安，我是安峰，今天要去台北一日游。那目前的话，第一站会先去猫空，那后面的行程就随机应变，然后就让我们去猫空走走吧 ，Go！ 那基本上，如果你要去猫空缆车，基本上都要先到动物园这边，然后走一小小段距离，前面就有猫空，然后待会带大家去看一下怎么去。有点像这样，这边是动物园站，然后要走这样前面，然后往前走，这个地方它还是猫空缆车。不过我今天竟然要排队的样子，这是它的一个介绍。分两种车厢，一种是这种水晶车厢，一种是一般车厢。水晶车厢就是下面是空的啦，就是下面是透明的；一般车厢就下面有一个底。那水晶车厢因为它车速比较少，就要等比较久。现在进来这个车厢里面，然后它下面的部分啊，就是这种空的，所以就是你如果选水晶的就会是这样，然后如果是一般的话，就是下面有一个彩的底。所以如果你有一些惧高症的话，你就可以选择有底的；没有惧高症的话，就可以体验一下。我觉得水晶车厢是这个东西可以体验的啦。像它这种就是你看，就是你可以踩在一个玻璃上面。如果你有惧高症的人可能会觉得有点恐怖啊，但因为我没有惧高症，所以我觉得蛮好玩的。像它这边啊，你就可以沿途看一下它这边的风景。但它还是有一个缺点，是因为它车上其实是没有冷气的，所以它其实会有一点点的热。然后它总共有4站啊，像刚刚那个是动物园嘛，然后中间会卡2个，然后最上面才是猫空。那大家可以选择自己要去的地方坐，然后它都会有一些地方可以让你去旅游。带大家看一下这样的感觉，然后就是下面也是空的，带大家看一下台北市的全景。那其实从下面坐上来啊，它不会非常快，因为它其实有一个还蛮长的距离的，所以如果你在车上你会渴的时候，可能还是要稍作休息啦。对，那它现在蛮好的，就是可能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它都是安排认识的人坐一台车，它不会像之前是可能2组人不一样的人坐在里面，所以这也是一个优点。那它这边有一个站是指南宫站，那如果大家有空的话，也可以来这边拜拜。它总长大概是4公里啦，所以大家还是要稍微有点久。对，它其实这就有点像是，这是它的低点，然后等下上去这边就是它的高点，所以它就是一个高到低再高的感觉。那通常大家可能去猫空上面呢，大部分都是去泡茶居多啦，然后上面有一些是当地的一些美食，所以你从到猫空之后，其实还是要有一点交通工具会比较方便。那这个的话就是让你体验这个猫空缆车的行程。到猫空啦。那今天因为也没有预计说要去哪一家茶餐厅啊，那也没有查资料，所以就看看我等一下会去哪一家茶餐厅，然后再跟大家讲，我觉得那一家茶好不好喝吧。Let's go。那我们这一次来这家餐厅是有这种户外位置的，虽然它风景没有很好啦，可是我觉得晚上来应该蛮棒的。然后他们这一家他们会给这种瓶子，就是里面是装你的茶，如果你是点 B 的话。然后我们是2个人吃了1100。那这是今天的午餐，有一个看起来蛮好吃的面线，然后这个是老皮嫩肉，然后这是排骨。这老皮嫩肉很好吃。吃完了，
那通常啊，猫空这边它都是2种模式啊，一种是它可以让你就是煮一壶茶，然后你就在那边喝，或是像它是刚刚我们泡的那种是能泡茶的部分，大家可以自己来这边，然后挑自己喜欢的店家，然后去逛逛。看到有人好像这是柚子吧，其实整个风景蛮好的。那因为我们是早上来，那我觉得下午来或是晚上来的话，其实可能来的感觉会不一样，因为这边应该也是很适合看夜景的地方。然后像我朋友他们都说，他们通常第一次来都是可能爸爸妈妈带着小朋友，然后在晚上来一起喝咖啡、喝茶，对，跟猫空对。像如果你从猫空下来啊，然后如果你想去动物园逛逛的话，你就可以坐到动物园南站，然后它就是可以从山上然后走下山，你就不用爬坡啦，不然动物园要爬蛮多坡的。然后它这边呢是有从动物园南园到鸟园的车票，像它这个车子是自动门的。哦，哇，它开超快的。其实这样就可以从上面啊，然后一路往下看，然后旁边都会是有游客的部分，就是一个森林步道。那这边出来的话，就会直接到鸟园车站，超级大的乌龟，好大只哦！这个青蛙头像假，黄色的跟蓝色的，就是双极冠希，乌龟母汤。其实我觉得来动物园啊，除了看动物以外，也可以就是知道一下，就是动物它们本身它们遇到的一些困难啊，然后跟一些生态保育的部分。可爱的企鹅，好呆哦。棕熊大哥看起来也很累耶，躺在这边。这题这一关还没解完。哎呦，好可爱。就是台北动物园真的比新竹动物园大非常的多，所以如果你要来这边，你可以安排一个可能6个小时的行程，甚至一整天可能都不一定走得完。然后环境蛮好的，适合来约会的场地啦。好大只的大象，有2只。哇塞，猎狗哎，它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而且好大只哦。这感觉像豹跟狗的一种合体版。哎呦，2只。这一只是白犀牛。哦，这叫做偷大便的猩猩。突然间下雨了，所以大家可能来这种地方还是要带个雨具会比较安全一点。这是大猩猩健美选手，这个是北非蓝羊，猴子，哎呦，这个也是白犀牛，然后一堆看起来像乌鸦的东西或8个东西在它身上。这个是斑马跟长颈鹿。这是长颈鹿，可能是爸爸妈妈加2个小朋友吧。那2只比较小只，后面的。我小时候也被说长得像长颈鹿，脖子很长。长颈鹿，这是骆驼，然后有单峰跟双峰，烟熏妆的骆驼，看一下它的眼睛。
这一栋的路线蛮帅的，就是它是那种就是人会在一个房子里面，然后步道是穿插的。哎呦，好像是猴子，好可怕！跟猴子合照。这里，这里。你是什么鸟？好大只哦！这好大只啊！超大只。边去喂另外一他们的饲料，比较害羞的不会来前面，不会来抢。因为我一开始他们现在在喂鱼，然后就是鱼们就是抢饲料。大不小，对啊，这种大的都上去了，你看那么这些小的，他们都吃掉啊。那里还有一个，啊这里啊被吃了。刚好看到他们在喂鱼，那丢超大只的，哎呦！来录影方式往前哦，录影方式往前哦，边走边拍往前哦。这是熊猫的屁股，这是无尾熊，哇，好可爱哟！里面有无尾熊，差别叫做里面有冷气，外面没有冷气。好啦，到出口了，这个就是那个律师的那个旋转门。好啦，那就是结束动物园这个行程了。那蛮建议大家的话，就是你到动物园站之后，就先去猫空，然后去喝个茶，吃个午餐之后，再来动物园，因为从上面走下来反而比较快。那他们现在啊有开放到晚上，所以如果你有想要来的话，可以把握时间。那今天的第3站呢是来到东门，然后想要先去吃一家牛肉面店，然后这个也是在网络上看到的一个网络美食的部分啊。然后其实这附近非常多餐厅可以吃，所以大家可以自己再挑选看看。那这次要吃的是这一间是老邓，然后它也是一个很知名的台北市的店。那我选了一个是炸蛋面，然后有含抄手的，那价格是208块，然后有附小菜。它的豆干看起来非常好吃哎。好啦，吃完了，超干净的。老实说，吃完我觉得它不必要特别来吃，就是它没有好吃，但它也不难吃。它很适合是你可能上班结束之后，你有空的时候来吃一下，但它真的不必要特别来吃啊，没有这么好吃，所以有一点过誉，就是有趣但还好，就是没有特别。对，这3个YouTuber太有钱了吧？他们讲这个地方打广告，这是知名的冰店啊，但太贵了。跟大家介绍一个我自己很喜欢的一家店，就是如果我有身边朋友来台北，我都推荐他来这一家。这一家是专门喝茶的，然后它是有一点像在猫空上面的那一种。那因为我今天已经喝饱了，所以就不带大家进去。那它因为它是可以用那种茶叶壶，然后在那边泡茶给大家喝，而且里面点旁边的这个白水豆花，它会送的比较快。像因为今天是没有人在排队。之前很多人排的时候，就要直接进去里面吃，其实是最快的。然后它其实茶有非常多，然后它还有一些食物啊，然后茶点，然后上面是白水豆花。这棵树长得超漂亮的超漂亮的。那可能如果你不是台北人啊，你可能会有点疑惑，说为什么我会蛮推荐就是这个地方的。永康就是东门这边啊，它其实有非常多家很有特色的咖啡店跟餐厅，然后就是你要自己慢慢的去体验呐，因为每一家特色都不一样。有一些像我在前面就是有一个，它写的是无糖蛋糕咖啡店，然后这边的人文风情啊，然后茶叶这边其实基本上最多的是卖那种茶具的部分，茶叶茶具，然后是一个很有特色的店家。然后后面旁边这间看起来就是也是一个
很美的店，你懂吗？所以推荐给大家啦。然后看看还有没有去别的地方。Go go！ 刚刚看到很想来喝喝看，叫做久仰，去喝看看。这其实是一家装潢非常漂亮的店，我自己很喜欢啊。然后餐饮的部分看起来也还蛮 OK 的，但今天我只是想要来喝饮料而已。啊，我好喜欢这个哦，这是它的茶具组。这是我买的老灵魂珍珠奶茶，不知道到底好不好喝，等一下喝看看就知道了。但我其实蛮喜欢它的奶泡的，它奶泡打的方式跟一般奶茶不一样，所以你看它的奶泡，其实喝完之后发现它其实蛮好喝的，它不是那种很甜的饮料，然后有茶味，然后珍珠也不是那种很甜的珍珠，所以如果拿它跟一般饮料店的饮料比的话，它比一般饮料店好喝很多哎。那接下来呢，要去国父纪念馆站的后面的松烟，然后因为刚好今天有活动，那带大家去看一下。那我觉得台北市生活最棒的一件事情是，它其实随时随地都会有一些活动可以参加啦，所以不会有那种不知道忽然间要去哪里的感觉。所以如果你有想要来台北玩，你就可以去查查看，可能每个周六周日都会有一些小活动在不同的地方。这家咖啡店超漂亮的，台北的风景其实蛮棒的。这是漂亮的道路。其实松烟这边最漂亮就是它晚上来的时候都会有这种很像布景的东西。晚上看这个河岸其实是一种另外一种感觉啊。刚好有灯雕秀哎。这家店开了，其实它上面啊，这个也是一个古迹的外观啊。然后它之前里面都没有东西，然后应该是被他们承租之后，现在开放了。然后它有低消250哦，超贵。然后这个就是今天它有一个活动叫做出外人，然后就有这种很像夜市的摆摊的东西。然后它的旁边这个就是以前是弊案的大巨蛋，那现在变成柯文哲的政绩吧，大巨蛋。然后我今天是为了7点半，它有一场是应该是雷琴，然后待会来看一下它的演出吧。真的是只能说成品把这个地方经营得非常好就是整个环境啊，或是商家非常蓬勃发展。7点半，待会再等一下去逛逛。这个应该是他这一次的活动吧？夏威夷，最近这边活动好像变多了这个是角落生物，然后辉煌璀璨年代，然后旁边有一个应该是卡通的展，然后这边有其他的展览。刚好走到这边，然后看到这个展览，然后我对于这个标语蛮有感的啦，是教育是一世代的使命，改变是一辈子的承诺。然后非常开心，台湾有为台湾而教这种机构吧，对，或是企划，然后可以帮助这些偏乡地区的孩童。那要7点半了，所以我现在要去现场听歌，跟着我去听歌吧 ，Go Go Go！那为什么我会知道这个艺人呢？是今年金曲奖的时候，他就穿了一个很露的衣服，但他身材没有很好这件事情。然后因为刚好在查资料的时候就有看到他经常会来这边唱歌，所以就打算来这边听听他唱歌这样。
这个标语超可爱的，靠我会倒，请勿靠。可以吧？可以哈，可以哈，好吧。那今天第一首歌带来这个我写的第一首歌哈，送给这个小朋友，旁边刚刚在哭的哈，不要哭了，听歌听音乐不用哭啊，送给可以吗？大家礼拜六晚上应该可以开始喝一点酒了啦，可以开始，等一下还有别的他要跑，对不对？我知道，大家让我听到你们的声音好不好？Never see you cry, baby. Tell me she shot that movie outside. Just wanna make you smile, baby. Watching so. Love you. Watching so. I wanna breathe and feel this life. I believe that it's real, real. 他走下来了。而是能找一遍，不断催眠自己改变。台北是一个很幸福的地方，旁边很多山，我们有海，我们有很多溪流哦，记得去清洗一下自己的内在哈。可以请大家稍微往前面一点点吗？对。好啦，结束了。雷青真的，他的歌声非常好听诶，就是他是一个很随性的歌手，但他声音其实明显的听得出他有当歌手的天分。对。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为止了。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啊，麻烦订阅、分享、按赞。那让我们下一部影片见吧，拜拜。